我叫 Shigemi，我来自中国上海，但我现在住在东京。僕の名前はアズリです。今天非常的热。僕はお好み焼きの街大阪市。我觉得新橋是一个有点奇怪的一个街区。僕は夏が大好きです。但是僕は新橋が大好きです。僕はこの場所が大好きです。我叫 Shigemi。僕の名前はアズリです。我来自中国上海，但我现在住在东京。僕はお好み焼きの街大阪出身です。でも今は今天非常的热。僕は夏が大好き。我觉得新橋是一个有点奇怪的一个街区。僕はこの場所が大好きです。但是僕の名前はアズリ。我还蛮喜欢这里的。僕はお好み焼きの街大阪出身。